评论区都是说什么狗狗好帅啊，狗狗你的有些话想对你说，但不知从何说起，多少个白天黑夜更替，脑海里你总是出席，是回响在我耳边的 melody， 是的爱着你，放弃太难，一句晚安等到凌晨三点半，现实阻拦反复吧，因为所以翻着看，从没想过我会这般的小心翼翼，别再逃避，听听我们的 melody。 记得第一次约会你很赶时间，为了让你记得住我准备了十天，我真的很少熬夜，但是那天很晚睡，便宜的小礼物对我来说真的很宝贵，会不会有人问你早安，有人让你早睡，你爱吃的路边摊还每天排着小队，我想去的地方以后没有你陪我，我不知道分开以后你想起过几回我，淡黄的长裙，蓬松的头发，牵着我的手看最新展出的油画，无人的街道，在空荡的家里，就只剩我一个人开狂欢的 party。 房间里很空，没有怀旧的习惯，声音带着风，从几只留下一半的干脆，大了杯不用你太安慰，可是半杯在汗水里多了几个单位。 Melody 脑海中的旋律如此熟悉，不需要宝贝，曾经把所有美好甘愿在你身上耗费，像战士卸下了盔甲，交出全部筹码，还倔强地重复着等待着你的回答。柏林的钟声，柏林的钟，十年的风，生活那么拥挤，梦里的空间都被你攻下，拼凑的支离的记忆点，想去你怀里面避避险，让时光洗洗脸，谁围着谁的秘密点。就当是一场梦，醒了很久还是很感动，还是很想被你保护，心里的惨痛，喜欢我很辛苦，其实我都清楚，放心这世界很